他应该是具备这样的实力了。好，那我们接下来把时间交到前方，看一看现在的 CBA 开幕式啊。欢迎著名的艺人李易峰。你好，李易峰。你好，你好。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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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啊！谢谢，谢谢。李峰今天来到我们 CBA 全明星正赛的现场，是不是先跟我们深圳的球迷打个招呼？深圳的朋友们，你们好，非常开心今天在全明星的现场看到你们，你们好。刚才呢，李峰也说啊，看了很长时间篮球，平常。我知道你很忙，有真的有时间去看 CBA 吗？有时候收工的时候回到家里，爸爸在看、哦、啊，我也有顺便再看一下。您家还不止您一个球迷？我们家三个人都是球迷。嘿，真棒！这听着让我们这些篮球人热血沸腾的。是、啊、是是。那么今天来到了我们这个 CBA 全明星正赛的现场，有些什么样不一样的感受吗？这是我第一次来到全明星的正赛 CBA， 我看过三场。我记得第一次看 CBA 的时候还是很小的时候，那个时候马指导还在打球。然后今天来到赛场的中央，我觉得作为一个球迷，非常非常的兴奋，非常非常的激动。真是能够我站在离李易峰比较靠近的位置，可能是很多女粉丝们比较羡慕的一个位置，我也能感受到他的这种激动。其实呢，我们这个赛季李峰能够看到，就是有很多年轻的国内的球员涌现出来。对，我们确实发掘了很多中国的本土球员，今天在全明星会亮相，昨天在星瑞赛，刘延浩，哎，也看中国版的库里，人家还真是看球的，是吧？那么我们也是每周会选出这个啊星瑞球员，比如今天 CBA 会有这个全明星正赛的首发，就有我们星瑞的球员。不知道你对这种啊本土的新锐的球员会怎么看？我觉得这个篮球赛场是需要最有天赋、最有专注度，然后最努力的球员。只要你是这样的球员，你一定可以留在这个赛场上。在 CBA 这个历史上留下一笔。我们经常会看 NBA， 现在有很多的我们这一代一直看的一些球员也已经逐渐的退役老去了，但是他们有很多的精神留在了这个赛场上，所以我希望咱们中国的这些新锐的球员们能够把自己的天赋和努力打出来，打出自己的价值，打出自己的能力。嘿，李峰给我们的年轻的后生晚辈们寄予了厚望，那么他们也会面对压力。我知道你从新人到现在也面对了很多的压力，有什么诀窍能跟他们分享吗？首先，重压之下无惧色。说得好啊！然后，新锐们都听清楚。然后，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平时训练的时候要专注。这个也是我们看很多 NBA 的一些巨星，然后还有我们 CBA， 退役的一些巨星，他们常常说到的就是你的专注度一定要强，然后训练要刻苦，然后最重要的是注意伤病。对，提的都非常在点子上，看来是一个高段位球迷。那么高段位球迷李易峰，请教你今天的最后一个问题，南北大战你支持谁？我觉得其实全明星赛就是球迷的节日，也是球员们的节日。我觉得是一个娱乐的现场，大家可以去把各种爱，对篮球的爱打出来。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所以胜负其实真的不重要，大家去享受这场全明星的比赛，是我们中国篮球最顶级的一个比赛。我觉得欣赏过程就是最重要的。欣赏过程好。那么我们今天既然李易峰说要欣赏过程，我们就一起期待今天的全明星盛会能有真正精彩的过程，和李易峰共同完成一个任务。但是我要为丁彦雨航打 call。 要为丁彦雨航打 call 啊！丁彦雨航在后场，我相信他一定听到了。好，那么和李易峰完成一个任务，我们来做倒计时。好，好，大家准备好没有？我们开始一起倒数，四、三、二、一。好，我们有请李易峰回到嘉宾席上，谢谢。
让我们一起迎来2018年 CBA 全明星队。首先为您介绍北方明星替补阵容，来自辽宁本钢赵继伟。来自山西汾酒路易斯科拉，路易斯科拉。来自新疆广汇总决赛 MVP Darius Adams， 达柳斯亚当斯。同样来自新疆广汇于长栋。来自天津滨海云商张志涵。来自山东高速的小鲨鱼陶汉林。来自北京农商银行沙弗里克兰多夫，沙弗里克兰多夫。欢迎北方明星队助理教练，来自山东高速 Alexander Caesar 亚历山大凯撒。欢迎北方明星队主教练，来自辽宁本钢郭世晴。接下来我们将介绍南方明星队替补阵容。首先来自江苏肯尼亚马尚布鲁克斯，马尚布鲁克斯。下面欢迎东道主，来自深圳马可波罗孟铎。下面来自浙江广厦 Courtney Fulton 考特尼福特森。来自福建 SBS 赵泰龙。外一双路电池优秀的外线雷蒙。浙江广厦的新晋国手，欢迎胡金秋。来自上海哔哩哔哩 Dreamer Freedom 吉莫弗雷戴特。南方明星队助理教练，欢迎江苏肯尼亚贝西诺维奇，贝西诺维奇教练。欢迎南方明星队主教练，来自浙江广厦李春江。接下来让我们把目光对准场中的巨幕，首先为您介绍北方明星队首发运动员。首先来自山东高速，他强任他强，我叫。来自山东高速，丁彦宇航。本赛季北京首钢新老交替，而方硕成为了新的发动机，他在场上表现游刃有余，欢迎北京首钢方硕。接下来来自辽宁本钢的万人迷，欢迎郭艾伦。接下来为各位介绍来自北京首钢同样是中流砥柱的翟小川。北方明星队首发最后一位，来自辽宁本钢的功夫熊猫韩德君。接下来让我们把目光对准南方明星队首发球员，首先是来自广东东莞银行赵睿。
本赛季赵睿尽管有伤病，但是在场上以最大力度帮助广东东莞银行前进。接下来欢迎广东东莞银行中国篮球的中流砥柱易建联。接下来欢迎来自广东东莞银行攻守兼备的队长周鹏。接下来出场的也是一位新晋国手，在亚洲杯上他一举击杀黎巴嫩，欢迎浙江稠州银行吴前。最后一位东道主的高炮台，欢迎深圳马可波罗顾全。好，现在所有的人我们都介绍完了，这是我第12次主持 CBA 全明星正赛，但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双方的首发都没有出现，刚才咱们找过李易峰了，大伙儿再好好的找找，看看南北区的首发到底在哪儿。好，下面有请全体起立，面向国旗奏唱国歌。有请我们的领唱团登场。一起欣赏2018年 CBA 全明星正赛的精彩表演，谢谢。好，双方运动员相互握手致意。好，运动员向我们最热情的球迷致意，现场的球迷有。好了，我们看完了全明星赛的正赛的开幕式啊，我觉得这个还是在力求出新出奇，包括给观众朋友们带来更多的这种视听上的一些享受，包括现场的这个大幕，我觉得这种就是利用大幕向四面来展示每一个出场球员的这种形象，包括他们的一些视频的状态呢，应该是在现场看很震撼的。当然是的，最后我觉得唯一有点遗憾就是大幕落下呀，稍微慢了点，我感觉要是余佳在前方介绍完南北区的全明星
正选的首发球员之后，那一瞬间，唐，大幕就落下来，可能那个效果会更加的震撼一点，就帅炸了的那种感觉。哎，就帅炸了，我就想，哎呦，帅炸天啊！对，当然已经非常的好了。我觉得这是在不断的摸索进步，而且力求在娱乐性啊这种观赏性方面，能够给观众朋友们带来更多的这种享受。那马上比赛要开始了，霍尔岛在最后时刻还是像往常一样，尽管这场比赛可能娱乐性更强，但是还是要带来一下取胜之时给我们，好不好？其实取胜之时呢，我在想啊，今天的取胜之时跟以往是不一样的，是非常严肃的那种取胜之时吗？不是的，今天呢我也想娱乐一下啊。北方的取胜之时有三点。第一点，哎，是郭士强的重点银啊，因为郭士强呢也是我们 CBA 非常优秀的教练员。其实他在说这个话的时候，他做了非常多的功课，不管是对亚当斯、弗雷戴特啊，然后呢福特森也好，他总是会有两页纸的这种所谓的赛前报告。所以呢他经常说的是防守重点银啊，是重中之重。但是呢轻描淡写的话，其实他做了非常多的功课啊。今天呢防守重点银就是易建联，然后第二个呢就是郭艾伦的速度。郭艾伦呢我们也知道是联赛当中啊这个非常棒的一个组织后卫啊，有这种速度啊，这个如果能够带起来，另外他的观赏性打球是非常好的，所以我觉得啊第二点是郭艾伦的速度。第三个就是丁彦雨航的三分。我们也知道上一届的 MVP 啊31分，这一届呢如果说丁彦雨航有三分球的这个手感的话，他一定会可能蝉联 MVP 啊。好，北方是速度三分重点银，对吧？哎，重点那南方是南方吗？我们知道啦。南方呢第一个就是李春江的睡眠质量，那天天睡不好啊，压力特别大啊。是的，李春江呢也是我心目当中非常崇敬的教练员。大家也都知道李春江呢指导有一个毛病，就是睡眠质量，他失眠非常严重啊，是一个工作狂型的一个教练。如果他昨天睡好了，今天会加大南方队赢球的概率的啊。那得看可能昨天有没有喝一点睡前喝一点哎，第二点呢就是易建联的把球给我，南方队可以执行这个战术啊，把球给我战术，就是给易建联啊，给他做更多的机会。第三个呢就是啊没想 MVP 的胡金秋。因为赛前这个对他的一个采访就是说，胡金秋我没有想过 MVP。但是胡金秋同学，你要知道南方队的主教练是李春江指导吗？你虽然是作为南方队的这个替补啊，这个但是呢你会有很多的出场时间。另外一个呢，我觉得胡金秋的打法，他是不管什么全明星赛，他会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表现的啊，投入性、专注度是不一样的，对吧？而且易建联呢，他我觉得他会相对来说收一些啊，他会不会去争那么多的荣誉，给年轻人更多的机会啊？所以呢，没想 MVP 胡金秋啊，你可能是 MVP 哦，很有可能成为一个 MVP 的这个有力的争夺者。那么霍尔岛也给出了南方队这边的重点的这个取胜之时，对吧？两位重点的内线，北方队是两位重点的外线，锋卫线的球员，对吧？是的。同时主教练这边也都给出了一些这个非常关键的这个关键词，对吧？那相信啊，好不容易经历了一个赛季在领跑联盟之后，李春江指导非常的辛苦，那么好不容易迎来了全明星赛，可以稍事的放松一下，应该昨天晚上睡得不错、哎、我的感觉是这样，回头发个消息问问他啊。希望今天在有一个很好的休息的状况下，能够临场带来更多的应变。我们也期待着这场全明星赛啊，能够有更好的精彩的这些内容奉献给大家。那观众朋友们也可以通过下载 CCTV 卫视的客户端和我们进行更多的畅聊，一起来对全明星赛啊，大家通通来畅所欲言，一起来分享这样一个视听的盛宴。那我们演播室的环节啊，此时此刻就先到这里，我们一起把时间交给前方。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2018年 CBA 全明星正赛南北明星队的对抗。刚才呢在现场也是进行了过了开幕式，相对来说今年的开幕式是比较检验的，没有什么太多的环节。因为今天呢在赛前的时候在现场连线，两位嘉宾也都说了，这个我记着王世鹏是说南区能赢，王全面指导是说北区能赢啊，我记着这事儿，一直记着啊，记着这事儿还是记着名儿呢？要说
解说一次全明星正赛能收获这么一绰号，我觉得也可以啊。但从这个准备活动，我们从来看这个正面上看，这个北方的就是这个人高马大，是身材上、身高上，但是确实对抗上也都不错。对，但从这个今年的这个南北区的这个先发来讲，都是四小一大，哎，是这么回事。对，那每个队，你像南区这边，易建联，然后这个四小是周鹏、顾全、赵睿，还有吴谦。是。那反过来呢，北方队这边呢，就是韩德君是一个大的，完了是丁彦雨航、翟小川、郭艾伦，还有方硕。是。那这个小川和丁彦雨航在国家队比赛都串过这个四号位。哎，对。那周鹏在广东这边也打过四号位。对。那么这个就会有更大的空间。那我们看这个，可能他们在能更多的这个冲击。能够突破对方的这个腹地。按说这个比赛应该打的节奏快，对吧？应该好看才对。现在像刚才说小川啊、丁彦雨航，包括周鹏，包括顾全，都是打过三四号位对角色的球员，所以也是希望通过这种球员的灵活性、球员的这个降低身高，也希望在开局的时候能把这个节奏打快一点。是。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因为呢，在今天的中场的时候还有三个单项赛的决赛，我们待会儿呢也会为大家做赛间的转播。那两个队这个都在这个赛前做一个有针对性的布置。我们看每个队就是在比赛的时候是要做哪些事情，就是想看一看双方是不是能够在开局就把这个声势打起来。对，因为大鹏这个 MVP 是能看全面的 MVP 怎么回事。我怎么听出一种挑事儿的味道了？他们现在基本上，现在我打过这几年全明星，基本上现在每个队在赛前训练上都会像王指导说的这种，有三四套这种战术，不会很复杂，但是机动性很强，个人这种表现的机会很多。就是还是有要求的，哎，不是说像您刚才说，就是以前那种放任的去打。对对，打到哪儿算到哪儿，这个不好看，是啊，不好看，对。就玩你也应该玩的专业一些才到位啊。那天就是昨天我还跟这个瑜伽就是在说这个，就是1999到2000赛季，那我去看这个在金州勇士的这个 NBA 全明星。哎，那也是我第一次在现场观摩这个 NBA 的全明星。是。对对，但他那个全明星就是赛前训练是卖票的。对，看公开训练，没错。可以看。那我就看这个西部的这个，还是三个大的这个阵容，是吧？加内特，这个邓肯，还有一个人是三个大个儿。哇，这个是真的特，那时候我觉得这想法太那个什么了，就是对，这才太超前了啊，有点明星赛的意思。是，对，其实我觉得明星赛就是。整一些这个球迷平常看不到的东西，哎，对，我觉得才能够这个吊足大家的胃口嘛。现在，那咱们看一看今天能不能让我们看到一些不一样的东西，啊，每次我们都期待着。明年我们争取把七小赛阿联、韩德君几个人，嚯，那是有的看了啊。阿联和韩德君来跳球，先看看跳球的技巧怎么样啊？跳球仪式，好，我们来看一看双方究竟能够给我们第一节开局带来什么样的不一样的表现。好，我们来
个南方的这个罚跳球站位是有点新鲜的，就是我这球保证能跳过来，俩前俩后。对，对，阿联是完全的信任啊。完全信任，还不如弄一进攻跳球。嗨，嚯，你看这人信任对了，对，上来开一开哨球，这个还是，哎，这韩德君出不来，对对对。基本上现在的全明星的这个战术还是啊，这个 Demon 第一个，来钻石啊，钻石第一个。直接上球给到周鹏快下。南区现在是开局不错啊，北方得加油啊，得加油啊，是牛角了。就是大韩如果下次体力允许，这种球都应该扣。对，哎，这就能加分了啊。看郭艾伦，有速度往里走。好球，四平，这是真不管啊！哎，就是像您二位啊，有一个嚯，好球，这我觉得还有点意思。是啊，来一隔扣啊！哎，看广东东莞银行三位这个主将的表情。好像不是装的，确实是没想到啊，都互相指着对方防一下，形成一连环套。周鹏，你看他最后一看是大韩扑出来，那说明就是北区这边防守也不那么投入。是。哟。阿联今天运球不少，你是跟他交流过明年参加技巧赛这事？希望明年这技巧赛的时候，我们真的是整几个大个就有大个是吧？好，咱们把这事儿记下来。嚯，小丁看来准备不是特别充分。第一次大韩啊，两个中锋开始。哎，对，哎对，好球，好球。这还有点霸气。哎，对。大韩外号也是说灵活的 Panda 嘛，啊，对，功夫熊猫嘛，嗯，你还记得昨天咱们解说星瑞赛那万胜伟吗？嗯，啊，我老觉得他们俩应该较得劲，对，大体重是吧？而且还都挺灵活。直接空接，好球！今天阿联这个准备是真充分。对，阿联，我们看他这个身体就是一直保持的不错。是，去年夏天也是一直跟他在美国训练。哦，确实是，这个一点都不输给现在的年轻球员的这个心啊，是吧？训练强度哈。对。你说要是这个。对大个球员实行一种有空篮的机会，不扣减分，是不是就能好点？但这个傻主意啊！对，我不知道，就是这次就是全明星，他最后这个出场球员的奖金是怎么分配的？那以前就是在第一届的这个 CBA 全明星赛的时候啊。就是、我觉得您要爆料了啊、嗯、大家下面得注意听说吧，那就是赢的那方呢就是多十万，哦，十万块钱。现在没有，现在好像两边都是一样，都是一样的。你打的时候有这事儿吗？没有这事。真的吗？两边都是一样的出场费。对，那就是第一届的时候在上海，哦，上海万体馆。是啊，是，而且是南北明星赛。对，但是我那是最喜欢那届明星赛。是啊，而且我觉得像今年不是那个三分大赛、技巧挑战赛都增加了破纪录或者平纪录的，对对对，就加奖金嘛。对，其实我觉得像这种正赛其实也是可以把这个奖金稍微提高一点，就是增加这个球员的这种积极性度。是，其实从说实话，从开场到现在为止，两个队
虽然有一些精彩的扣篮，但是我觉得这种对抗程度和这种认真程度还可以再好一点，还可以再好一点，还可以再好一点。真正我觉得就是打到第一个暂停之前，现在是打了有半节的时间，全场表现最好的真就是易建联。对，哎，深圳的这个本土球，对，他是这是东道主，真正的东道主嘛。你像今天深圳马可波罗，你像这个顾全啊，像孟铎不是深圳人，对，阿联是真真正正深圳人，是，哎，所以搞不好是不是老将今天要抢抢这 MVP 啊。我方硕机会，哎，还是挺积极。他这个实际上队员就是完全把这个比赛当成一场训练课，是啊，因为他后边马上接着比赛，那这个平时的一些活动是非常累的，嗯，他跟这个场上比赛训练是不是一种累？消耗，那叫消耗，是，所以他这个保持一种状态，那这个比赛我觉得是挺好一次训练，嗯，因为每次来全明星基本上提前两天来，福利院也好，哎，好球，广告也好，都是，嗯，这确实是非常辛苦，是。这边翟小川给到韩德君。嚯，这边翟小川直接半场紧逼，嗯，哎，注意后啊，这边周鹏想一个劈扣没有扣成，注意北区明星队五上五下了，对，而且这个仨外援，哎，对，仨外援得同时上场啊啊，这常规赛的规矩不适用于全明星啊，是啊，对，这边李指导一看完，我也来仨外援吧，是，还真是啊，你看。而且这个，你看我们现在看南方这个三个外援啊，都是三个外线，对，都是每南方这五个全都是外线，不像说北区还有一斯科拉，还有一兰多夫，他能凑一个阵容。对，我们看到这个现在 CBA 的得分榜啊，这是人基本上都排前五名的，没错，这得分榜在前五名，第一是亚当斯在场上了已经，哎，然后应该是马上，对吧？对，马上第二，哎，然后应该是。弗莱德，第二是弗雷戴特，弗雷戴特、嗯，第三是马上，然后福特森排在不是排在第四，反正也是靠前列，后面兰多夫、斯科拉这全在场上，就是火力全开啊，火力全开，真是入选的外援，这每个人都是功夫了得啊，看看这场面上会不会好看一些。张志涵，这是天津的选手，换人了。看这个五个小子对这个里边有两个大的这个怎么防怎么攻，哎，有意思，嗯，而且一般呢就是外援会喜欢较劲，嗯，他会喜欢较劲，对，他会愿意展现自己，是，这时候呢出一个暂停啊，我们也稍微休息一下。马可波罗，不忘初心，融汇中西，让世界爱上中国陶瓷，马可波罗瓷砖。华晨中华 V 六提示您收看黄金赛场。远程遥控，一切尽在掌握。前沿智能科技，遇见卓越不凡。宽体智联 SUV 华晨中华 V 六智领 i 时代，震撼上市。这不是前行。是追逐内心，这不是路，是碎石与尘土的共舞，这不是掌控，而是纵情天际。你用什么样的方式打开世界，世界就用什么样的方式回应你。与 Q 一起开启心境，奥迪 Q 家族。对，也是四大一小，对，他要真是全五小，可能还有点压力。嗯，
滚球上场一接球，赵继伟对福特森，亚当斯分得不错，因为前面其实是有干扰有破坏，这亚当斯防马上，这俩人都乐，这个黑人球员他这个表演会是会做得好，对吧？亚当斯面对着马上的防守，这俩现在反正倒是对位，一攻一防。哦，斯科拉是布防，今天下午跟斯科拉短暂的在这个酒店交流了一会儿，他来中国，他学了好多东西。他现在知道什么是养生篮球，你知道吗？就是我是什么时候应该用劲儿，我什么时候我就收了。哎，你看这，这个太有经验，是他经验太丰富。嚯，一杆斯科拉投一个，马上弗雷戴特还颜色，然后跟这个南区的明星说：“哎，我要是投进之后，你们给我比划手势啊，比划手势。”你以前大鹏，你以前跟南区的队友说过这事，你投进三分怎么着过？没有，没有，没有，没有。亚当斯，哎，你看，就是像兰多夫啊，像这个亚当斯啊，他就是使尽全力。对。像兰多夫、斯科拉，当然包括阿联在内，这都是篮板榜排得非常靠前的，场均篮板都是上双的。嚯，这边亚当斯，这是刚才花式运球的慢放。这我倒想等着看，这个是第四节大家是真打啊。王指导，这个现在您先别把这球支到第四节，咱还有两节呢，中间啊。这个来来回回的，回合数多，我懂您的意思，还是希望他精彩激烈点。好球，这边是孟铎，孟铎是属于主场作战，这是深圳马可波罗的主场。你看这养生篮球，是，对，他早早快下，那他一点也不着急，不着慌。因为在我们说世锦赛也好，包括斯坦科维奇也好，跟阿根廷这种正牌的关系打了很多次啊。当时也是说这个。在欧洲篮，在这个非法篮球里边，对球场空间利用最好的就是他和基努迪利两个。是是是，他自己也是这么认为的啊。他今天我们聊天的时候，他就说，他说这个阿根廷队确实他们这一代球员是就是大家之间的这种默契，包括对空间感的判断，他自己也认为应该是世界上数得着的。从2006年世锦赛第一次看秃子比赛之后，那时候还不叫秃子 对，那时候还有头发，圈粉到现在啊。你说的这个情况主要归功于已经退役的邓肯，都是被他抓对对对抓光的是吧？双方还差一分啊。斯科拉再飙三分，可惜这边张志涵想补扣一个，起跳时机没有把握好。南区迅速攻到腹地，要手势呗，这是。哎，看你看这替补开始表现了，要手势吧，这是。对对对。胡金秋也是和吉莫弗雷戴特没有做好这空背的机会。斯科拉这是向韩德君致敬是吗？是，不多费一点劲，一点，而且真是。人讲话了，我说我们这个叫地板流。对，他举出这个他认为地板流的四大代表人物，他自己，穆大叔，海耶斯，
加上这姚主席啊，是他们火箭队的四大地板流啊。对，当时大姚也说过，斯科拉就是中锋里边啊，腰腹用的最好的。哎，对对对，就是轴心转身转的最好的一个球员。好，这样说话间第一节比赛结束啊，看看第二节是空中流还是地板流啊？我们稍事休息，来看双方第二节的比赛，待会儿见。37-7。CBA 赛事转播由金麦郎凉白开特约播出。熟水凉白开，真解渴。熟水凉白开，真解渴。熟水凉白开，真解渴。金麦郎凉白开 CBA 联赛官方饮用水。无论身在何处，生命中的美好都要像美孚速霸保卫引擎一样保卫到底。动力与你我同在，美孚速霸随行随护，保卫到底。Peak, I can play。实际上，今天晚上是一个与篮球相伴，但是又不用真刀真枪的夜晚，会不会想成这样一个夜晚？应该今晚大家都打得比较放松嘛，希望不管球场上球员还是球迷都希望能够好好享受今晚比赛。那深圳实际上是你的家乡，是你篮球梦想开始的地方，在你的家乡门口举办这样一个盛世，你会不会有不同的感受在里面？那对我来说和对这个城市来说都是一个很大的意义嘛，因为对我自己来说，其实职业生涯能够在家门口打一届全明星的话是意义非常大的。那我看第一节的这个得分欲望比较强，今天想不想在家门口拿一个 MVP 呢？争取。好，第一个比赛双方的三十七比三十七比。好，在这场比赛呢，将会有我们的西部决赛39-39的大赛的决赛。下一个比赛开始。好，观众朋友们，我们继续来观看双方第二节的比赛。那南方明星队和北方明星队第一节杀成37-7。我身边这两位，言语上或多或少都觉得比赛还应该再激烈点，再精彩点。对对，略显平淡了。对，现在两边打的就是说有点松了，有点松，打的有点松。好球，这是今天丁彦雨第一次得分。第一节于长栋应该是没有上场，于长栋和陶汉林没上，这是北区。南区那边的雷蒙是脚还有点伤。本来这次全明星周末呢，雷蒙戏份还比较多，但是可能是因为伤情的原因吧，今天就稍微遗憾一些。这是准备给三分大赛做准备活动啊！这是是，你看这每次啊，弗雷戴特每次投进三分回到后场的过程当中，必须得跟替补招手啊，招手势。说话间呢，这边北区迅速攻到南区的腹地，比分一直紧咬着。大汉直传。就像赛前我们说的，就是很多球员他并不是特别会表演啊，而且这个时机也不是特别好，对，这个看起来有的并不是特别好。就是您说的，就是与其表演的不尽兴，不如真打。对，但你就是一打一，就是这种简单的、实用的，这个看着就特别漂亮，这种，观众也同样喜欢。是。嚯，这现在南方还是真防。丁宇航，
弗雷戴特先犯规了啊。北区组织，哎，关伦这边险些一失误，直接空接大喊好球，哎，这个有点意思，这是辽宁队的打法，对对，也算一固定套路了。南区被郭艾伦套路了啊，看南区怎么回应。嚯，给到于长栋表演一下好球，郭艾伦传俩助攻。刚才因为这个常规赛里很少看周鹏这种连续胯下运球，也是放松了，运不过五下。那我刚才刚想说，是不是他要是参加技巧大赛，对，明年找一个是吧，就会怎么样呢？就是因为你肯定跟他更熟呗。我就说了嘛，运不过五下、啊、嗨，这属于这个接黑的解说是吗？啊，大韩收下，哎，不着急攻。郭少这没踩好步点，估计还是想扣的，起跳挺高，好球。后来这边赵泰龙，赵泰龙是又拿过扣篮王，又拿过三分王，哎，不。这个是太喜欢运球。追身打，嚯，哎呦，这还挺危险。这是周鹏从郭艾伦头上飞过去，双方啊都想去表演，都想去空接，都没配合好，还是赵泰龙，哎，要是要不了扣篮，咱就要三分，对，三分实惠。这球被弗雷德断下，这次怎么样？赵泰龙，嚯！丁彦雨航，好球！双方各进一个三分，各有快攻，成与不成的这个回合之后，还是没把比分拉开，啊，五分差距，暂停。随心打开，让想象的空间从此更开阔。我是潘玮柏，全新秦逸 X5 X6， 我的 SUV 东风风行，飞科智能剃须刀，智能剃须系统，全身水洗，飞科智能剃须刀。2018款荣威 RX5邀您共享互联网汽车2.0时代，荣威，互联网汽车创行者。远程遥控，一切尽在掌握。前沿智能科技，遇见卓越不凡。宽体智联 SUV 华晨中华 V6 智领 i 时代震撼上市。刚才呢，顾全是投进一个三分球，双方还差两分。
现在呢，南区等于上的是混合的阵容，是，哎，有先发，有这替补，看看这种组合能有一点亮点不？没有。北区是因为陶汉林上了，啊，只有翟小川一个先发，好球。现在南区已经反超了比分。赵彩龙这个还真是投得不错，对，他对这个投篮的训练，包括平常身体的训练，特别是核心力量运用，还是挺出色的。就这个纯跳投，对，纯跳投，很动作也很充分。刚才亚当斯突然一发力，就是他是要真打，他能力是确实够。赵彩龙，哎，对他的身体素质现在在。一个整体的，就包括自己的训练呐、啊，是身体的保持啊，其实做的还是非常好的。现在，北区把球断掉，看回来反击，翟小川好球。两分差距。福特森打到篮下了，那就说明大个们全撤出来。对，阿联今天只要在场上的确实都是非常积极非常投入很努力。对，看得出来，黄黄真要参加几小挑战赛，三分球可惜啊，差一点儿。腿防回来了，双方差两分，第二节还有三分钟结束。好，又是一个暂停的时段，距离半场比赛结束2分38秒5，我们可以稍微休息一下。携手国家宝藏，下载 CCTV 微视客户端，支持您喜爱的 CBA 球队，边看边聊，分享观点，参与实时互动竞猜，争当本场比赛预测之王，精美奖品一网打尽，快来 CCTV 微视找寻属于您的观赛乐趣吧。还两分钟，南方现在只领先北方一分。你看这个兰多夫，这个就多运这么两下球，他这球投出去就不太对了。是。球这边顾全今天上来之后，一直也是很投入，是，可能也是因为深圳麦克波罗的主场吧，对吧？球员啊，对，五个先发，南区五个先发里，深圳的球员呢、
现在呢，在这南区的啊场上五个球员里，就是马可波罗这俩都派上来了。看福特森，福特森，他是能有机会，他还是会助攻的。现在本身场均数据统计拿出来很漂亮啊，对，得分30+，助攻上双，而且现在整个广厦队的成绩能够打得这么好，跟他绝对有非常好的大的关系。好球，赵继伟过了阿联。嚯，顾全手感不错，南方领先4分。赵传这边没做好准备，直接空接，漂亮！阿联这个是真是有点高度啊，是，有这主人公这劲头，有他是有这个当家人这霸气。看看北区，小川，阿联这上半场技术统计应该相当漂亮，对，得分上双，篮板上双，哎，还应该是这样吧。看这球，兰多夫再得2分，古泉3分球投射，好，这样的话，半场比赛结束，半场打出78-71的高分。接下来单项赛该开始了，咱们来看一看咱们在赛前的预测，对，准不准？嗯，好，接下来呢，接下来要对于对于中南，北方马德里将会叶宇航，那叶宇航，我们也知道这个全明星周末感觉就像是很多咱们篮球人的一个节日，大家一块来聚会，特别的快，感觉一下上场就结束了。你最大的感触是什么呀？最大的感触啊，还没活动开呢。对，因为全明星对于我们球员来说就是一个聚会吧，然后可能每次见不着那么全，就像国家队似的。对，也是希望能通过这个平台能展现给大家一个不一样的比赛。对，作为上届全明星的这个 MVP 啊，很多球迷们在这个比赛前就给你打 call 了，觉得希望你能够去卫冕这个全明星 MVP 的荣誉，你自己是怎么看待的呢？我正努力呢。对对对，上半场得了5分，啊，有点少，有点少。下半场努力，下半场往回撵。对，然后马上要开始这个3个单项比赛了，技巧、三分，包括扣篮大赛。你自己昨天也看了预赛，那你觉得对于今天即将开始的决赛，你怎么期待的呢？你哪个环节？我比较期待扣篮大赛吧。那个昨天的那个是对张建豪，对对。你觉得他扣的有你厉害吗？比我厉害多了，要不然我就参加了。那我们什么时候也欢迎你来参加一次扣篮大赛啊？可以可以，争取明年。行嘞，我们听着小丁了啊，说你明天来。好嘞。挑战赛决赛，这是广东双雄的控卫，嗯啊，这两个年轻的后卫在国家队，也是一攻一防的一个组合啊。嗯，胡明轩都知道这个技术非常全面。于德豪也是，就是说身体素质非常好，是这个全场的防守啊，紧逼式的防守见长的一个后卫。大鹏是预测，还是把这个信任度给了小师弟啊？不过昨天胡明轩确实是，几乎就是没有失误，对，哎，没有失误，而且呢，昨天有一件事儿，
我现在还在想，你还记得就是那所有参加的球员里，除了高诗岩以外，其余三分球全中，全中，一次全中。现在三分球，而且还有两个正面打板进。对。作为一个全面派的这个掌门人，您对这个打板三分这事儿进了就合理，进了就合理，不要老剽窃合理指导的名言是吧？今天就是看这个比赛的容错率了，就你能犯多少错？这个比赛呢，赛事的记录是王指导，哎，王指导以前的学生，这是王子睿保持的26.7秒。胡明轩呢，我相信胡明轩于德豪昨天应该都还能有点余地，是吧？对，而且今天我觉得啊，这两个应该说是年轻球员来到 CBA 的赛场上，而且是参加这个西角大赛的决赛，是，我觉得多少在他们心理上还是有一些紧张的这种情绪，是，所以说就是在开局的时候谁犯的错误少谁就最后有机会，没错。而且呢，就是顺着大鹏这话说，对于控卫的要求来说，最终还是稳定，对吧？你真正你控卫在场上能拿得出来的，这王指导当时也是带队的时候也是一直跟我们说，你这控卫我可能不会是把这个什么得分的重任说放给你，尽管现在的潮流已经变了，对，但是就是对一个球队来说，你能不能推动球队，这是很重要的。不过王子睿这26.7秒是真是不错，这太快了，很快了已经。对，我觉得这个成绩拿到 NBA 的技巧大赛里都能拿到成绩。对，真的，我觉得真的有，是啊、真是不错的。这个、突破也很快，就昨天我们看，就是胡明轩这个31.7吧，对，还是五啊，反正都感觉很快了。但是他31.5，对对。你像他这个是26.27，就等于比胡明轩少用5秒钟呢，5秒钟啊，你想什么概念？就是运过球之后。运到前面之后，这个最后一个障碍物之后就传球，打传完球之后就去投篮，投完篮之后运球过来就直传，应该是没有任何停息的。对，这个弗雷戴特一直在活动，对，他一直在练、哎、一直在我们这边这篮筐这练练三分。这个当时我有一个特别深的印象，在去年深圳和上海打半决赛的时候，其实大家都在记录台都在讨论这个球踩不踩线，三分两分的时候，嗯嗯，所有人，我觉得两个队应该有20个球员都在记录台抢这个两分三分的时候，但只有他一个人是在发邮件，在三分，上海打深圳嘛那次，对，最后就是因为他在提前在那边罚篮，提前在那边准备，为他在加时赛里面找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手感，明白的球员，对，不去吧，我因为今年呢跟王飞指导啊，我们全面老师配合比较多，他一直强调一点，就是不要去跟裁判在场上做无谓的争执，没有意义，没有意义。于德豪准备上场，球进网窝之后略花了一点点时间，但是在技巧挑战赛里差之毫厘谬一千里啊，出问题了。哦，这一下时间用多了，看三分今天如何。这基地传球一受影响，整个节奏都变了，有点紧了，对，节奏整个变了，想赶时间了，中了。现在是直线传球，这一胸前直线传球一次过啊，于德豪这个时间用的比较长了，44秒的时间，我觉得对胡明轩来说他就轻松很多，哎，就是不要再有压力了， 对， 对吧？看他自己是想保冠军呢，还是想破纪录呢？嘿，这心态容易发生微妙的变化啊！往往好成绩都是在这时这种情况下发生的。哎哎、是，看看大鹏这预言准不准啊？起码现在呢，大鹏对胡明轩有信心，胡明轩现在有比较好的空间了。好，
胡明轩啊，确实灵巧。对他过那个障碍的时候，这个压肩呐、啊，包括中心呐、啊，都做得非常好。哎，你看这到决赛也都出现点问题。看三分如何，很关键呀。今天三分都出现麻烦了，这一下于德豪还不好说了。应该是没有于德豪快了，应该。对。于德豪夺冠。于德豪夺冠了。这咱们刚才不是说这容错率的事儿吗？对吧？这容错率，对参加决赛的双方这两个小将来说，容错率很大。所以说，就是说这个还是年轻球员加油，但是还是有一点紧的。是肯定的，一定的。比赛昨天其实还是发挥非常不错的，但今天确实你看，纪律传球，包括训练传球都是有失误。嗯。这样的话，技巧挑战赛冠军于德豪。应该是在现场马上要接受我的同事沈玉的采访。一下这比赛呢，由比谁犯的错少变成比谁犯的错多了。胡明渊就是在这个昨天大家都一次进的三分上，今天是算是失手了吧。1万元奖金，没有破纪录，对，对吧？今年平纪录是奖3万，破纪录是5万。可是我真的一直有一个想法，我觉得在这技巧挑战赛，你要能平纪录，才应该得更多的奖。冠军啊，给我们展示这奖杯吧，别藏着掖着了。嘿，老帅了啊，小伙子。那应该说，于德豪，你作为这个本土的这个选手，算是东道主吧，在自己家门口拿到这技巧赛的冠军，是不是觉得特别的兴奋？首先主场作战肯定会兴奋，这么多自己的主场球迷给我加油，激动跟压力同时存在，我觉得，所以说最后取得这样的成绩，我觉得也有大家的功劳吧。其实我觉得今年的这个技巧赛感觉比往年还难了一些，尤其是基地传球这一项，好像对大家的挑战都挺大的，好像这个设置上比以前复杂一点，你感觉呢？我感觉其实都差不多吧，还是主要是这个临场的发挥跟这个抗压能力吧，这么多观众，这么好的现场，我觉得对个人的心理素质吧都有很大挑战。应该说今天你是第一个出场，其实成绩上来说可能肯定不是你最好成绩，但最后还是很幸运的最终夺冠了，那是不是这也会给你更多的信心，争取下一次去卫冕呢？我觉得肯定幸运是有的，但是我觉得压力是同在的，我首先上场的话更加的压力更加大吧，所以说我觉得结果是好的。好的，恭喜于德豪，享受全明星周末吧。名不见经传的选手吧，算是名不见经传啊。这个因为在这个三分大赛预赛上，投射的状态，上来第一个这北大的著名阵，就给了一个开门红，定了一个很高的基调。对，18分我记得是吧？对，最后等于是2个21分，就是于长春和弗雷戴特，1个19分顾月卓。把人家这著名阵18分给打掉了。弗雷戴特最后就是投的，就是他一看就是没问题了。哎，整个那劲儿都卸了，有点大意。哎，只能说大意吧。是，今天呢要看一看这三位呢在决赛当中发挥怎么样。因为刚才呢两位年轻的球员已经就是让我们看到，预赛是一回事儿，决赛是另一件事儿。对，哎。
你可能很想赢，你可能能力也不错，但是这心态一变，整个这节奏就不对了。其实这三分大赛给我印象最深的还是我们中韩对抗的全明星赛的时候、啊、对，那是确实不一样。当时是我们各派的两边好像各派三名球员还是一名球员一起去比赛，这个韩国队派出的这个球员真的是投得准的，这个三分大赛。哎，这个说起来了，王指导，您和韩国队也算老对手了，但是您有很多这个针锋相对的对手，比如现在这韩国队主教练徐载就是一个。是，您和他谁三分投的准？那时候，有印象。徐载应该比我投的准。你听听了吗？多不容易啊！但是王指导的意思，他投的准，王导比他更全面。啊、哦，全面还。弱点还在全面上，对对对，你听得对，对大黄你听得对，是啊，他防不住我，哎，对对对，这个确实是，因为我看到过，大概是1990年左右吧，因为那个时候就是去年我们亚运会嘛，我们也夺冠了，然后当时那一个采访，因为是纸质媒体的采访，然后就是徐载说确实，我们身边坐的这位啊，很全面啊，防不住啊，确实很佩服啊，没办法，对对对。好，咱把全面的事儿先收回来啊，看三分啊。这全明星非把这全面给叫去。一定的。好，看古月卓。今天第一点有点不好，看花球怎么样？没错，就是说这个还是有点紧张啊。有点紧。决赛怎么换？你看昨天他45度，两个45度特别准。对，我记得他昨天第二个40度是全进的。哎，今天也差不多，今天45度把他这个比分给算是盘活了。看正面吧，节奏挺快的，他节奏可不慢。你看，可以，现在是捞回来一些，第三点过了是9分。他45度真准，对，找到点感觉了现在。哎，但是他这个投的，你看有很多是踩线。啊，还真是，就是往里跳了。对，他跳起来以后落地是踩线的。你看，让人您这么一说，不准了，人家。所以按规则来讲，这就不是三分，是吧？14分。训练的时候一些小毛病啊，你训练的时候稍微往后退一步的话，哎哎，对对，留在比赛当中继续更正吧。好，来看接下来，这是于长坤，南京同曦的球员。这局不会今天是黑马不诞生吗？这是，嗯。嚯！前两点就9分，刚才古月卓前三点才9分，不错，节奏相当好啊！黑马诞生了，进，好球，15分，三个点就15分。哎呦，小鱼今天了不得呀！要破纪录了，要破纪录了，而且时间有啊，别急。对，节奏上把握住，最后换球，24分，现场场地里沸腾了，南京同曦于长坤24分。这真是值得全场掌声鼓励。对，因为他第一个点投的其实算是非常好了，所以一下把他这个对这样的心态就放下来了。没错没错。看看回来再撤吧。刚才咱们这儿大鹏已经折了一阵了啊，看您的了。回来再撤，要想夺冠得25，要不得24加赛，来吧，看怎么样啊。够一点也可以啊，这心理素质相当可以。哎，就是最后这个
花球没进。前两点比余尚春少一分。今天这点投的好啊，他今天花球投的好，对，花球投的不好，给他拖了点后腿。余尚春基本上花球都进了，对，这就很难有机会击败余尚春了。十六分，应该是没有全投进都击败不了余尚春，那余尚春铁定夺冠。投得很快呀、啊！对，投得很快。其实十九分也还好，但是余尚春是真准，今天24分。咱们有好几年全明星没有看过这么高的分了。24分很高了，我觉得上一届、上两届都是21、22。对，就20出头嘛，对吧？对，但是猜错了呢，我觉得这个中国球员取得冠军也挺高兴的，哎。我们这儿这个预测已经连舍两阵，我是硕果仅存的啊。张建豪能不能夺冠？学生球员能不能在扣篮大赛里问鼎？咱们拭目以待。我余尚春今天真是挺棒，24分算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成绩，是非常好。这证明我们所言不虚啊，人，余尚春真把记录破了，因为这个记录啊，就是截止到2010年开始，就是咱往回问，那其实可能前面说是不是还有更高的？因为我记得朱芳雨好像在南京全明星2005年的时候，对，投进25分，对，他应该是25，对，就那确实是，就我在场边主持转播，感觉就是几乎没有不进的了。节奏也好，因为朱他投球就是很转嘛，旋转特别好。来看一看扣篮大赛决赛马上开始，何仲达、冷振铎、张建豪，张建豪是广东工业大学的学生，冷振铎也是来自南京同曦，何仲达则是来自福建 SBS。 看看今天的扣篮大赛评委，决赛是不是跟这预赛是一样的呢？获得这次的三分王非常惊人的表现。我们知道在三分大赛上想战胜激光大神弗莱特不是件容易的事儿，但是今天小伙你真是好样的，说点自己的感受吧。很激动吧，就像昨天一样，今天一上来还是比较紧张，然后投进第一个球的时候，然后感觉就来了，然后这馆也气氛特别好。我们都知道在三分大赛的历史上的记录是朱芳雨保持了25分，这个记录已经尘封了很多年了，有没有信心明年再来一次去冲击这个历史？其实说实话，今年其实弗雷戴特我是来冲击他，但是最主要的还是朱芳雨的25分。然后在今天赛前吧，我也跟我的队友说了，说今天有可能
会打破，但是就差那一点。没事没事，我们把悬念留到明年，怎么样？好，好嘞，好，谢谢朱，谢谢，就于长春，我们来一起跟期待着全明星周末更多的精彩。徐勇是因为身体的原因，很遗憾的就不能再继续自己的篮球生涯，但是在我印象当中，在成都，在义乌，都是表现得非常非常出色。现在觉得就是在国内球员里面啊，就是他这一批球员啊，就是还是他的这个扣篮是最有真好看，真是好看。我曾经在那年长林，就是胯下没哎，对，胯下就是最后没有成功，没成功那次，哎，没成功，我也不换动作，坚持要扣那个。那个时候感受到一点原来徐勇那个劲头，但是后来还是觉得比徐勇还是差了一点吧。其实像王指导那时候也有很多扣篮非常好的啊，对对对对对，哎，你提醒我了，没错没错，就是没有转播的这种技术。哎，我跟你说，这个你还真说对了。大家有机会，我们在这个篮球公园啊，有那个摆男篮百战，嗯，当时1989年亚锦赛，当时我跟男篮的一些队员看当时的比赛，当时王指导在那个对韩国对中国台北的比赛里。真的有现在我们能说的战斧劈扣，滑翔劈扣，滑翔劈扣，那个球一直是有一个精彩的镜头在里面。没有说的就是这么真的吗？啊，别太谦虚，跳的并不是特别高，因为我就是个儿显得我矮，所以显得好像就是高。您多高？我1米92啊，你看这还叫矮是吧？王导，你们那一批其实像你们那个，包括胡卫东，胡卫东算小的了，到后期。对，胡卫东他好像没有交集哈，在国家队。那我们郑武啊，那些都是挺，我感觉都挺。是是。对，我们那时候扣的比较好的就是这个宋涛。对对，宋指导。扣的对，我觉得2米07，就太能跳了，而且。张学雷。对对，这是老前辈了。能跳的2米。是。嗯。然后这个王立斌，王立斌知道，对对对，也应该是比较能跳的。好，刚才一看，嚯，真有这 CUBA 的球迷。其实，咱们先把这个老的传统，包括过去的故事先放一放。昨天跟两位一起解说了这个星瑞赛，新版星瑞赛，看到了很多这个校园篮球的这个精英。对，其实这个传统，我觉得咱们应该把它固定下来。嗯，这几个年轻的这个扣篮还是挺期待的。嗯，现在目光这个聚焦，刚才对准赵泰龙，双溪冠军啊，看何仲达，这是因为赵泰龙他是他的老大哥嘛。何仲达呢是身高是最高的，所以不知道这会不会为他减一点分数。哎，你看，两个主教练是啊，果然五个评委都打了8分。其实他这个力度还可以的，对，就是身高上给他带了减分了。来看冷振铎这边，能够看得出来，这动作要是扣成了，应该是高分，应该是高分扣篮。这跳的是真是稳。是。哦呦，差一点点儿。一点点的，这个球有点没传好，我感觉。是。好球啊！这边冷振铎不错。可能是因为前面多扣了几次的缘故，评委们并没有给满分。哦，有一个给满分的，杜峰知道给了满分，46。但他这球抛的是不是有意识的往那个角度去？他这个其实应该算是一个抛的不是很好的一个吧。对，你看这球，而且两次都抛到那地方。
所以我觉得他如果是这么一方的球队，他就是改变路线了，是，那就不会往回弹了。我们曾经看过的传统的是抛正的，对，哎，抛正的正打回来，然后接着扣，嗯，嚯，张建豪还是昨天那预赛的成功的动作。的确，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职业篮球和校园篮球似乎是割裂的两个世界。那么现在我们逐渐的先用 CBA 的这个全明星的这个方式，先把他们努力建立起来联系。嗯，不管未来是多长的路，起码咱得先迈出第一步。看今天张建豪能不能成为一个成功的个案吧。得要点高度，得要点高度，对呀，而且他等于从高个这边飞，哎，如果说取个巧，他从矮个这边飞，那是另一件事儿，看看怎么样啊？感觉上还是挺放得开的啊。还会紧张，还是会紧张，这有点危险。对，这一定是。三个人得抱紧，而且就是这是真正的起口。调整了一下手的位置，以免出现不必要的受伤。好球，张建豪这一扣成功。广工的张建豪拿到了决赛第一个满分50分。这个脑袋已经过了篮筐了，是是，确实是发挥的非常不错，用一次调试，一次调试，所以确实能获得满分也应该是情理之中的事情。那接下来呢，还有一次吧，应该是三位选手要再调整一点。何仲达再次登场，就是自我们去转播也好看也好，大个的球员扣篮现在是很难拿到高分数了。对，我还记得就是当时王指导说在那遥远的 CBA 全明星时代，对，那时候真让大个去扣篮大赛的，上世纪，对吧？我记得有一次我那时候还小，我还看国家队比赛的时候看当时还看大志，对，然后姚明，对，参加过扣篮大赛，包括大巴，对，都去参加过扣篮大赛。我还看过兵哥参加过扣篮大赛。哎呀，好，挂壁，嚯，还有一个引体向上，力量确实不错，但是后边的这个动作跟扣篮好像就不是很有关了。不是，这后来把壁就是拽上挂里了，那身里边去了，是。这个可能就是分数上，确实，因为扣篮大赛还是要有创意。霍雷来一个，啊，霍，在我们这个慢动作的同时，郭艾伦也来了一次这挂壁啊。看这个，这下，我觉得何仲达就是他在上面和我们招手的时候还是挺淡定的。哦，对。何仲达的比赛已经结束了，分数不是特别高，但是郭艾伦突然冲出来还是挺吓了我一跳的。接下来冷振铎
任振铎和吉祥物要配合，这么看会是一个胯下吧，就这么去把这球伸出来，应该是个空中胯下，助跑距离也蛮长的。这是要放空了，360度，对，还不是胯下，不换动作。现在年轻人确实是很有个性，很倔强，希望能证明自己，这都是没问题的。看这球，我感觉球是不是有点低啊？这个需要一点默契度，对，要调一下手点。因为我不确认，就是刚才正好王指导也说了，你看，包括他第一次那个抛侧板那个球，对，这需要默契度才能真正完美的。他这个就是要单手把这球转兜起来，对，这个难度还是比较大。是。这个吉祥物应该是他们队的吉祥物，同曦那大圣，想抡一风车，他已经换动作了，没时间了，那很遗憾了。冷振铎就只能有最后一次机会，但这个时候挺好的一件事，就是在我们的右手边这些观看的全明星球员们都是以掌声来鼓励冷振铎，没有什么人说是啊，就看个热闹就走了，就或者不看了这种状态。接下来张建豪登场，他叫来了是万胜伟吗？嗯，应该是北大那万胜伟，对，也要抛侧板，一个广工的队员，一个北大的队员。一般人我们就是抛，俩人配合的时候，一般找后卫抛。对对，通风抛，他不能让万胜伟抛完，他接着再飞过万胜伟去吧？哟，那还是挺可怕的一件事儿。这球抛叉的投进去，是，这真是默契度还是挺需要的。试了两回，但是注意，就是扣篮大赛是要计时的。传球的要求高，对，真是特别高。万胜伟，我这次又抛高了。现在就怕说是，就是万胜伟这儿心里会有压力。看看张建豪，注意，要注意时间了，没时间了，要换动作，他起码要完成一次扣篮。这就是跟当年长林是一个问题，你的能力，你的实力已经完全展现了，但是受困于你的完成度，太想追求完美。对，咱们老说这扣篮是暴力美学嘛。现在就是张建豪必须得扣进，好球，逆向转体，看评委的打分，这样的话张建豪拿了95分，他是获得了冠军，
他最后这一下还是起码选择是比较理智的，而且扣的确实也很漂亮，漂亮这个球，他个子矮呀，对，然后有爆发力，有力度。这是本次参加 CBA 全明星周末唯一一个取胜的大学球员，星瑞赛是职业球员取胜，前面的比赛呢，各位的大学球员也都是没有能够进入到决赛当中。张建豪，而且他又正好是广东工业大学的，算半个东道主嘛。恭喜张建豪。好歹我说准了一回是吧，昨天是咱俩全军覆没，让老前辈找到感觉了啊，今天终于我说准了一回。好，恭喜张建豪，也希望我们未来能够涌现越来越多的优秀的年轻球员，学生球员，真正能让 CUBA 和 CBA 接上轨，无缝对接，这是最好的。对，而且从这些扣篮大赛可以看出来，现在越来越多的大学球员呢，这些身体素质非常出色，是都不比这些专业队的球员差。没错没错，所以有了这些身体素质的这种先天的条件，然后加上后天的努力，再加上科学的训练，我觉得总有一天会有大学生球员能够在 CBA 赛场上能够崭露头角。是。王建豪啊，我写错了，把名都给写错了啊，结果他们都没有夺冠是吗？幸亏我把张建豪的名字写错了。哎，这边现场的时间开始的非常快啊，我们觉得单项赛非常的精彩，看看下半场精彩的比赛吧，时间交给前方啊。场这个休息的时间比较长，比较长，对，看大家谁状态保持得更好。嚯，阿联一边冒一边乐，这是二传啊，是排球动作，去你那什么的篮球梦啊。有一篮板，就今天这么一看，这个老树要开新花啊，阿联这要在自己的这个家乡父老面前看争一争这 MVP怎么样？三分球不中，但是南区又抢到一个前场篮板。哎，吴前保护很好，但是方硕把这球破坏了。郭艾伦又来，这回轻松上进。哎呦哇！这周鹏躲这一下，好悬没让。韩德军直接在空中来一翻滚熊猫，漂亮！赵川跟进。熊猫那是我觉得是做的对的，也想来一盖帽啊，对，结果快把周鹏盖出去了，身板太高，太大，好球！
易建联现在16分，顾全13分，南区目前领先7分。好球，是丁彦雨航，真干脆。赵睿，嚯，左冲右突，给到周鹏机会，不错。这要这样往下打的还是比较流畅。周鹏的点，这是是。嚯，打板三分。马上吴贤还一个，吴贤现在这基本功是确实不错，投篮节奏。其实我是全明星周末之前，我是一直说看他能不能去参加三分大赛，因为他三分球确实是不错的。他的场均得分应该能排在，整个就是得分榜的25到28左右这样的位置。对，他现在应该是国内球员应该是排，17到20分左右这个。啊，对对对对，因为全明星之前的后4场比赛，其实他自己的状态也有一些下滑。是，之前的话，这个平均得分都会上到20分以上的。没错没错，就是他们三个正好是不同的位置，小丁、阿联、吴前。好，这边是一个暂停。这是刚才的一些精彩的集锦，篮下的混战，呼，一伸懒腰，您这一伸懒腰可太形象了。嚯，真防啊，真防真攻，三分球怎么样？不中。看郭艾伦，晃开阿联，嚯，这有点意思了。这一大一小较上劲了，但阿联这边也来一次劈扣。这才是扣篮的。哎，这才是全明星应该我们需要的东西，得较较劲。两边现在节奏有点快起来了啊！对，空接没有成功，翟小川。丁彦雨航溜底线啊，这溜底线像跳这个芭蕾舞一样，蜻蜓点水似的过去了，给到翟小川一机会。顾全这篮下这不叫强打，这算找标志物。对，靠一下，人家这公共熊猫就没搭理他。嗨，你就是说人大韩没反应过来，不能这样啊。大韩确实憨态可掬，这也是在这联赛当中算是大家是人所共知的事儿吧，但还真是一个挺好的一个球员。好的，恭喜张建豪啊，今天真是扣翻了全场，而且我可以看到最后所有人都被你打call了，而且应该说你今天把自己写进了 CBA 全明星周末的历史，作为一个学生球员获得了全明星的扣篮王，这种感觉是不是特别的美妙？对对对，这特别细分，特别激动。对，今天我其实应该说最后一个扣篮时间大家还为你捏了把汗，因为感觉其实一开始不是特别的顺利，但是最后自己还是稳住了自己。对，最后时刻，因为只有剩下最后一个，只能拿出自己最稳的动作来去完成。对，当最后看到整个全场的星光都为你打call，而且很多的全明星们都为你加油的时候，自己是什么感受呢？
当时真的就没有，就是特别激动嘛，就是自己都不知道干嘛。就是如果有机会的话，会不会再来全明星周末一次，去慰问一下扣篮王啊？下对，肯定，一定一定。好的，我们期待你的表现。好，谢谢，谢谢张建豪。三外援。啊，那南方也三外援。但是这就像刚才咱们上半场说的，南方这三外援都是外线投手，对，北方这三外援里有俩是大个儿。马上这个赛季确实打真是好，真是不错。上个赛季没感觉到今这么强，这个赛季确实是看来夏天的训练呢也做得非常好，像是这个马刺队的安德森，那个小的安德森迷你版的，也是就慢节奏，凯尔安德森是吧，对，这个小节奏打得特别好，人类电影慢动作精华。马上并没有中，但是刚才龙有一前场篮板，你看这斯格拉这真不争，拿走，嚯，亚当斯这边这真是快出手了，孟德快速晃，好球，赵泰龙机会，你看他这养生篮球打的，他真是就是球商特别高的球员，成精了已经，哎，真是成精了，是这话啊，对，今天中午说的时候又说不退出阿根廷国家队啊，接着打啊，又接着打啊，这是老要求。好球，你看，稳了，太稳了。因为他就说呢，他就说吉诺比利因为已经退出国家队了嘛，彻底退出了。然后呢，他们那波人呢，就是他提出了一个很好的概念，就是他说新老交替，你要维持一些东西，对，你不能说颠覆式的，对，哎，你就是。维持这个东西，慢慢的往里凑拼图。对，哎，各种对接对接，其实我觉得这个道理对咱们很多 CBA 球队都是有帮助的，没有必要说一下颠覆，就怎么样，这个没必要。火，马上布鲁克斯，好球。出来，看来这个真打的可能性倒不大，是，反正这个比赛恐怕就是这样。不过比分倒是真接近，现在就差两分，对，102-100，暂停时间。这边北方队的领队是我们非常尊敬的老前辈邝汝斌指导，这应该也是王指导的前辈了。哎，老八一，是是。其实我倒是在想，就如果我们真的在未来去做一些比如这种娱乐名人赛的话，可以邀请一些退役的运动员，对，然后和我们这些娱乐明星，你比如今天李易峰来，大家都特别喜欢，李易峰也很爱打篮球，刚才还和我们球员在互动，那我们拼两支球队，不用占这个晚上的时间，咱们占这上午或者下午的转播时间，我觉得这比赛应该也不错，是吧，是啊，像我身边住这不两位都是退役球员吗，对吧，一位擅长投三分，一位很全面，哎，对，很全面，特别全面。行了，王指导这个全明星叫开了，还是非常有收获，非常有收获，对啊，哎，哦，这是没有防是吗，嗯，加了一分啊，这是罚球啊，对啊，直接拍抛牌扣篮了，对，这
孟铎再分，你看斯科拉就是不防，我第一反应我是准备传张传下快攻的。对，躲得远远的，是折腾吧。嚯，连续旋转，好球！赵继伟和孟铎，这也算这发小了，从小算是很早就开始对抗的，青年队里都碰撞过，很有意思。这边但是南区真是属于你打你的，我打我的，你这儿较了劲了，我这儿很快打一反击。好球，马上布鲁克斯。马上三分球不中，看北区能不能抓这机会把比分差距再缩小一下。哎呦，又没有啊。不、哦、好球，这个三分连线空中接力很有感觉，而且这是马上传，是赵彩龙去扣扣的，就一般都是说国内球员传，国这个外援去扣。哎，基莫弗利戴特马失前蹄，把这球丢出了界外。第三节很快就要结束了，又该赵继伟一打一了。是哦，这底线低接，俩人商量好了。对，弗雷戴特假动作一晃，哎，三分没有中，又给斯科拉。那斯科拉这四个儿子就坐在咱们这转播席前面这个广告板上，看得特别高兴。好，这样的话三节比赛结束，双方只差两分，终于到了您二位预测比分结果的这个要揭晓的时候了。对，还有一节，我们稍事休息再回来。CBA 赛事转播由金麦郎凉白开特约播出。酒水凉白开真解渴，酒水凉白开真解渴，酒水凉白开真解渴。金麦郎凉白开 CBA 联赛官方饮用水。无论身在何处，生命中的美好都要像美孚速霸保卫引擎一样保卫到底，动力与你我同在，美孚速霸随行随护，保卫到底。霍华德三代，霍界入侵，匹克 I can play。下载 CCTV 威视客户端，支持您喜爱的 CBA 球队，边看边聊，分享观点，参与实时互动竞猜。争当本场比赛预测之王，精美奖品一网打尽，快来 CCTV 威视找寻属于您的观赛乐趣吧。前所未有的性能与设计美感，全新第八代凯美瑞运动突破动人心魄，广汽丰田。当地当当地当当地当当当，你需要娃哈哈苏打水，酸碱平衡更舒畅。娃哈哈苏打水，罗沃全新 XC60 路见不凡。
上汽荣威互联网汽车创行者邀您收看精彩赛事。2018款荣威 RX5 邀您共享互联网汽车 2.0 时代，荣威互联网汽车创行者。当滴当，当滴当，当滴当，当当当。你需要娃哈哈苏打水，酸碱平衡更舒畅。娃哈哈苏打水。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们，欢迎各位来继续欣赏2018年 CBA 全明星正赛的最后一节。南方明星队现在是111-109，暂时领先北方明星队。北方第四节这阵容可真是高啊！看看这最后一节会怎么样、啊？是，就您埋那伏笔，真打不真打？是吧？看这防守，吉莫弗雷戴特挺真打的。嗯。看这表情又不太像，到底是不是真的呀？很焦灼呀。大鹏，你们那时候这，比如说，就说这比分到最后一节或者最后五分钟，说真差一两分了，你们真打吗？我真打，真打。直接击败就是真打。现在呢，南区表现最抢眼的三个人，布鲁克斯17分，易建联17分，顾全15分，这仨人就布鲁克斯在场上。亚当斯这三分球是没投开，是。吉姆·弗雷戴特直接抛投，这样呢，弗雷戴特暂时超越了顾全的得分，他16分。嚯，大韩投三分球，他是有三分来的，大韩进了。对，大韩是有三分的，是。因为常规赛嘛，竞争激烈，不能让他投去。但是说真要投，像大鹏说的，能力是有的。看反击。哎，错进错出，嚯！今天像王二岛说的。这亚当斯是没玩开，对，真是还没活动开呢。是。哎，这边马上布鲁克斯把小丁抢在手里的后场篮板给打出界外，就算破坏一快攻吧。嗯。双方已经打成115平。哎，这就是斯科拉的孩子们。孩子。还是两分啊，还是对，但是现在是北，哎，北方领，哎，对对，如果是北方胜了的话，对啊，您猜对了，看一看啊，嚯，终于投进三分，对，亚当斯本身就是在常规赛里他的手感是非常好的。这个赛季在新疆的大外援出现问题的情况下，对，就是因为他一个人，纯是他自己带着队打。他当时他基本上场均快40分了。对，小丁，还一个。现在北区开始发力了。嚯，直接反击。李春江指导准备叫暂停了啊！
大横移，嚯，能力！马上布鲁克斯得分也往上飙，马上现在应该是二十分紧张。孟铎在防守的时候打到了小丁，应该这是三分罚球，叫一暂停。或这个时候再看暂停回来，王指导不断的在说邓肯加内特韦伯组合出现了啊，南区易建联胡金秋周鹏三高上来了，是这阵容是内线前场的真是挺高的。对，这个就是周鹏算进应该是外线，对跟那个还不是一回事儿，没错，对，您说那是三个纯内线。对对，这一看南方民营队被步行街反超了之后啊，林道也是马上把这几个人换上来，要动真格的了啊。这边刚说要动真格的了，那边小丁啪一下就没投进。北方这边三位这个教练和领队这面容都很轻松，很轻松。大伙儿真高兴，真放松啊！好球，易建联，就证明自己手感依旧。对，哎，但是呢，得 MVP 得最佳价值球员得赢球，首先得赢球，现在南方还落后两分。这儿撵着郭艾伦，真矫健。余长栋也有外线篮子，他是有外线的。对，而且余长栋这两年吧进步是真大，很朴实的球员，是没有跟随球动作。是北区现在这个状态已经起来了，我们预测的天平以我为中心向着王全面指导稍稍倾斜了一些啊。话别说太早，啊，真的吗？您这算自黑吧。赵瑞回敬两分，北区现在要接下来要做的事情是换阵容。嚯，看他这投篮长动啊，是一抖，对，他没有说就是在 follow action，对吧，就没有这个跟随动作，跟随动作是。会给易建联看阿联怎么样，也进，紧追不舍呀，这两边对上了啊，对，卯足了劲啊，也是进入暂停的时段。另外呢，北区要求五上五下，还有半节的时间啊。
这花球表演的还是有点意思。嗯，确实能给场上带来一些活跃的气氛啊，这样确实不错。这个接着回来看这全明星正赛，陶汉林这球被弗雷戴特切下，南区现在还是打得沉稳了很多，球差一分了，最后五分钟看看两个队怎么样啊。球，周鹏这边又来反超了，南区南方民队再次进攻，还给易建联，没有反击，北区的反击来了，陶汉林大中锋快下，这是大中锋退守足够及时，嚯！周鹏制造犯规。看易建联好球，篮筐之哎，真是半场，纵观半场一空接，原地篮筐之动，有一篮板。弗雷戴特，嚯，让弗雷戴特一人在里边一抢三，把篮板球抢上了，接着进。对，这边防守现在。稍微就是认真了，认真了点了，是认真了点。播报一下个人得分呢，就是南方明星队这边弗雷戴特现在是26分，易建联是24分，差2分啊。对，现在最起码这个上篮没有那么轻松了啊。马上布鲁克斯打进，这球投的有点意思啊。
六分差距，现在看南区取胜的机会似乎又比较大了。阿联拿球，中，领先到八分，易建联应该也是26分了。他是今天有机会拿 MVP 有的，他因为他现在他跟弗雷戴特都是拿26分嘛。而且这李春江指导不是把弗雷戴特换下去了，给阿联是做机会。方硕，敢反击，有空接机会没有？又一个，28分。马上布鲁克斯再断一球，好球！那北区就没什么希望，没什么机会了，都猜错了。终于赢了一回，你终于也赢了一回啊！加上王全面知道，昨天那弗雷戴特赢了一回，咱们仨也算走面成功，不虚此行了。11分的差距，那这基本上没什么机会了啊！北区，那就是易建联很有机会拿到这次的最有价值球员。连孟铎这手势还想给阿联呢，还想让阿联空接呢。小方大背转身，给兰多夫也，嗨，这个弹跳力跟阿联还是不太好比。兰多夫呢，这个赛季在北京农商银行确实也起了很重要的作用，进攻的箭头，而且就是进攻的倚杠了。当然了，因为他这个腿受过重伤嘛，所以说像当初那样能跳是不可能的了。现在阿联也是面露轻松，看现在这技术统计，全明星的最有价值球员今年一定是他的了。对，明智时规，确实表现得好。对，从头到尾咱们就从开始就说了，他是最会打全明星的，对，也是表现最出色的。而且他现在这种全明星的这种投篮啊，包括扣篮啊，确实是观看起来非常漂亮。左边还要加击一下，是，大家再说给阿联，给阿联啊！10秒4，南区还有机会打一个，看易建联得30分，又叫一暂停。李春江指导非常认真啊，要布置一下，10.4秒啊。10.4秒，来看一次南区最后一次进攻。阿联，来最后一投吧。嚯，这就不要 skip to my low 了啊！没打中没关系，大伙儿高兴最重要。这样的话，全明星赛
以南区147-138战胜北区而告结束。从现在的状况看起来，广东东莞银行的易建联是非常有机会获得最有价值球员的称号。我们的现场的比赛转播部分呢就到这里，我也是非常感谢王世鹏和王飞指导，和我们一起度过了很轻松愉快的两天。这样的全明星赛啊，在2017-18赛季的这样一个充满喜庆和欢乐这样一个非常充满了娱乐氛围的环境当中啊，即将落下帷幕了。那最终今年的这个结果是南方队147-138凭借最后三分钟的一阵狂攻啊，战胜了北方明星队。那么现在来看呢，阿联应该有很大的机会获得 MVP 啊。霍尔岛今天预测了四次，终于最后一次有机会成功了。哎，是的，而且呢，我也特别自豪地说，我说我预测南方明星队会获胜，然后易建联会获得 MVP。嗯，啊，来听一下前方的采访啊，此时。大家现在还在猜 MVP 是谁，但是我想应该是你，没有什么问题的。那今天你这个 MVP 拿的，除了自己的努力，是不是应该感谢春江指导的关键时刻的两个换人啊？真的感谢全队上下努力，也感谢对方的配合，对，都得感谢。那你觉得今天晚上自己玩的高兴吗？主要是感觉整个气氛都挺好的，球迷气氛也好，最主要还是回报球迷嘛，希望球迷也享受这个过程。好，谢谢谢谢。这个刘佳老师的问题啊，问得非常的有意思，都是关键节点，确实，是不是应该感谢春江指导两次换人？我们说在比赛结束之前啊，还有两分钟的关键时刻，阿联和弗雷戴特两个人得分持平的时候，这个毅然决然地换下了弗雷戴特。这个看破不说破，我们还是朋友。这一下，刘佳老师在前方已经说破了啊。我们都知道刘佳老师跟易建联的关系非常不错啊。这个非常有意思，我觉得其实到了这个时候啊，就是这个比赛中间的很多细小的环节、细微的一些故事、小故事，也会成为一些我们在日后的经典的记忆啊。哎，果不其然啊，易建联呢是荣获了这届 CBA 全明星正赛的 MVP。 没错啊，这个在此之前霍尔岛发的那个预测单项赛所有冠军的那条微博被我 CCTV5 的官方微博转发了一下啊，上面写的是感谢霍指导预测不中之恩，这个没有预测我们啊，就是为冠军们感谢一下霍尔岛啊，那个没有预测咱们，但是呢最终这个 MVP 和获胜球队啊，霍尔岛还是为自己证明了，证明你还可以在我们篮球解说嘉宾的团队当中继续保持下去啊。是，如果我要再预测不中，那个龙舟的嘉宾可以，龙舟的嘉宾不要你啊，也不要我，好吧。终于啊，这一届的全明星赛可以说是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啊，整个大家在比赛当中增加了很多的娱乐元素，也增加了这个清华北大两所高校，包括北方工大的这个张建豪在扣篮赛当中的这种出色的表现，都是。